《全唐诗》卷188-55，秋夜寄秋22员外。韦应物。怀君主秋夜，散步咏凉天。山空松子落，幽人应未眠。《全唐诗》卷188-55，秋夜寄秋22员外，韦应物。怀君主秋夜，散步咏凉天。山空松子落，幽人应未眠。